我们现在要上的东西叫做万有引力，我们这学期教过一次，三年级的时候我们会再把它再带过一次，都叫万有引力。这个是牛顿大哥发现的一个重要的原理，任何两个具有质量的东西彼此都会互相吸引，所以因为大家都会，所以叫做万有，万有都是互相吸引，叫做万有引力，或者叫做所谓的重力。只要有质量，彼此之间就会互相吸引，所以我会吸引你，你也会吸引我，我们两个之间有一个互相吸引的力量，叫做万有引力。因为我们都有质量，所以我们就会彼此互相吸引。那么万有引力的大小跟质量乘积成正比，跟距离平方成反比，国中生基本上只要记住这件事就对了。跟质量乘积成正比，因为两个有质量东西互相吸引，所以有两个质量，有两个质量 ，A 质量跟 B 质量要两个相乘，质量乘积成正比，距离平方成反比，就是万有引力的大小，它会跟质量乘积成正比跟距离平方成反比，写成公式会写成这样 ，F 等于 G 这个公式对国中生没有什么用处，原因我们不教这个大基，这个大基叫做万有引力常数，我们国中没有教，不知道它有多大，所以我不会让你真正的去算这个一公斤那个一公斤相距公尺力量有多强，不会，我们只会让你用比的，啊，我的质量变两倍，我的距离变三倍，请问我的力量变几倍？我们只会用比的方式来解决，所以呢，你就是记住刚才所讲那个，刚才说的，质量乘积成正比，距离平方成反比就可以解决了。那这个公式就参考一下看一看，我们基本上不会用，你至少可以把这个积删掉，因为我们国中不教，我们国中没有这玩意儿。哦，你对了，你这个积不存在，就是质量乘积 n 万乘 n 度，然后 r 平方的距离，距离平方成反比就对 ，OK。啊，单位呢说 F 单位是牛顿，那我们要到三年才会再教牛顿，就是公式看一下就可以了。原则上这个公式对国中生不重要，因为我们没有教那个大基，所以我们不会真的用这个公式去算，我们只要你靠比例。啊，刚才讲过了，质量变几倍，距离变几倍，请问你力量变几倍而已。那么两个东西彼此的互相吸引，是我拉着你，你拉着我。所以呢，作用力是在他们两个连线上，所以图上所显示的，甲会拉乙，乙会拉甲，作用力互相彼此互相拉，然后呢，作用它的连线上，连线上，所以甲拉乙就指向甲，乙拉甲就指向乙，是这样的意思。OK， 好，重点是，地球吸引我，我也吸引地球。请问你是地球吸我的力量大，还是我吸地球力量大？地球大，两个一样大。地球吸我的力量，跟我吸地球力量是一样大的。所以重点是大小是怎样相等的，重点是它大小是相等的。OK。那么一个东西在星球上所受的重力大小，我们就称作它的重量。这有一点小问题，但是我们国中生就不考虑不讨论。我们平常就这样教，说有一个质量60公斤的东西在地球上就是60公斤重，就表示它受到了万有引力、地球引力、地心引力，叫做60公斤重。这中间其实有一点小问题，但是我们国中生就不管它，我们这样教你 ，OK？ 所以60公斤重量，60公斤重。表示受到地吸引力，重力就是60公斤重。那么同样的地方，如果东西的质量越大，重力就会越大，所以重量就会越大，重量就会越大。那如果同样的质量离地心越远，重力就会越小，那表示呢，重量就越小。啊，注意，这里叫做地心，在我们考试的时候。我们讲到我们的受到的地球的引力、地心引力，不是个距离平方成反比吗？没错，这个距离是要算到地心为止的。
所以我假设地球的半径是 R， 我们假设地球半径是 R， 我现在地球表面距离 R 的地方除以引力变几倍，我要算到地心一个 R 再一个 R 变几 R， 2R 在平方多少？四，然后四分之一，所以引力会变成四分之一，变成地球表面的四分之一啊，所以地球表面月亮的重力是一，然后离到地球半径设为 r， 离到距离地表 r 的地方，引力是多少？那就变成四分之一，四分之一变成四分之一，所以要注意，我们算的时候这样做。刚才跟你讲过了，我们这里的考试题目没有让你真的去算它有多大，都是比例的问题。比如说，两个东西现在呢，质量变三倍。或者质量都变三倍，请问你引力变几倍？或者两个东西的距离八乘四倍，请问你引力变几倍？或者是有个星球，密度跟地球一样，可是半径是地球的两倍，啊，请问你它表面引力是地球几倍？啊，都是用这个跟质量乘积乘正比，距离平方乘反比去做，去思考一下刚才的题目。一个星球密度一样，但是半径是地球的两倍，它地球表它的星球表面的引力会地球几倍？你想一想，看看 ，OK， 这样做。那同样的东西，在不同的星球上，不同星球的重力不同，引力不同，重量不同，可是质量不会变。质量不会变是我们以前就教过的，质量是定值。是不变的，我们已经讲过，那重量会变，因为引力不一样。所以从甲星球搬到乙星球，东西的质量不会变，但重量会变。前面在教五个定的时候跟你说过了，会使弹簧生成的是重量，不是质量，重量才是力，重力，重量还是重力。好，所以月球引力只有地球六分之一，所以地球上六十公斤的东西叫做六十公斤重，可是搬到月球，质量还是六十公斤，可是重量只有多少？十公斤重，力量就只剩下六分之一了。OK， 这些都是因为重力产生的现象。第一个，苹果会掉下来啊，传说牛顿发现引力的原因，但是胡说八道的啊，东西啪就掉下来。地球上的东西基本上都会往下掉，原因地心引力把它往下拉，然后绕圈圈，这个在后面会比较叫做向心力，靠着他们的引力提供它向心，让它旋转，它绕圈圈。好，绕圈圈就是再来海水的潮汐的涨落，潮汐的涨落现象，还是我们下学期。三年级的地科会教的啊，海水会失落，那也是因为引力的影响的关系。啊，太空人影片上看太空人飘在那边飘过来飘过去，我们说它是属于失重状态。注意，失重状态不是没有重力。地球半径6371公里，人造卫星离地表只有几百公里而已。你用数学算，基本上重力还是差不多大。你现在离到6300公里的地方，也只有变成一半而已啊。啊，再变四分之一，到四分之一嘛，对不对？对。那个不是啊，那它为什么飘来飘去？为什么感觉没有东西，好像没有重力，失重状态？那这个解释的方法有很多种，有一种神奇的解释是，因为它两个东西都在正在往下掉，所以看不出来。这个你们听不懂。我们国中生比较能听懂的解释方式是，我们三年级会跟你讲向心力，我们说它的重力拿去当做向心力用的，所以没有表现出重力量，是会飘来飘去，飘来飘去，这是一个解释的方式，解释的方式。重点是要告诉你，太空人在那里飘来飘去，叫做失重状态，但是不代表它没有重力作用，它重力还很大。是因为有一些状况使它就变成像没有重力一样，所以会飘来飘去，飘来飘去。好，请问你，
我们刚刚讲潮汐，潮汐有受两个影响，一个是太阳的引力，一个是月球的引力。可是呢，月球引力比较重要，大概影响力是太阳的两倍。啊，请问你为什么会这样？引力为什么会这样？为什么月球的引力比较重要 ？Number seven， 七号。为什么？为什么月球的引力比太阳的引力重要？对潮汐而言？不知道。为什么我看男生呢？三五。为什么？距离啊！两个人坐下吧。因为月球离地球比较近，因为距离的关系。好，重点就是请你记住，万有力的大小跟质量乘积成正比，跟距离平方成反比。考试就是问你质量变几倍，距离变几倍，然后力量会变成几倍 ，OK 吗 ？OK， 很好，请写课堂练习。